昨天我从我家的楼下的底商去看了一下，有一半的底商都已经关闭了，当然这都是餐饮业的。那么就是说呢，这个整个的经济下滑已经渗透到中国的百姓的身边来了。我不希望这样的情况再继续下去，我希望能够经济能够振兴起来。年轻人的话可能都比较关心我们的房价问题，特别是像我这种在北京来打漂的，独自打漂的年轻人，然后就比较关心说以后的房价的话会是一个什么样的趋势。就是我去孩子比如说要上幼儿园的时候，对吧，去找过好多学校，他们就是说不管什么情况你是没有，就是不愿意收我们的这个外地来的这个孩子的啊，这个对于家长来说呢其实是比较关心的一个东西。听说新能源的这个号码已经排到2027年，然后这个就是普通的这个指标是多少，1600分之1好像是，所以这个摇号问题确实需要解决一下。我是本人12年参与这个摇号，然后到现在了都10好几倍了吧，也没中过啊，所以这个也一直也没车，比较麻烦。虽然说就是发动了这个贸易战，可能会对我们的就是国内的经济包括出口啊进口这些会造成一定的影响，但是另一方面的话也会刺激我们国内这一些产业的一个自主性。我还是比较欣赏克林顿时期还有小布什，包括尼克松时期甚至是里根时期的那个时候政府呢，对中国政府采取的态度比较温和，而且抱着是真诚友好的态度，想和中国友好，使这个国家呢能够更进步。克林顿就是这个川普这个政府呢哈，如果说从美国的角度来说也并没有错，但是呢如果从世界大局的情况来看，那么对中国采取的这种激进的措施我觉得是不利的，那么对全球不利，当然对美国政府也是不利的。我希望这个解决问题的方法不就是这一种，应该是有很多种的。我希望这个川普的政府呢能够采取一些温和的措施，使这个世界的经济不下滑。我觉着肯定必须力挺华为啊，肯定要。这个担忧从一个国家的领导人方面考虑来说，肯定是一个正确的做法。其实对于华为的问题呢，我不担心华为，我担心的是这个川普的政府呢对华为采取的这种措施，我觉得是有点狭隘了。这个技术的问题不能拿到政治层面上来解决，是吧？那么对于让这个孟晚舟女士来承担这样巨大的这个责任和痛苦，我觉得我还是很同情她的。所以说我想的是可以例如与其他国家合作的情况下并没有得到什么机密的损失，这样可以就是让她持有信任感，应该就是这个样子，可以吧？我个人感觉可以不要仅仅只是于严正抗议这些手段，然后通过一些比较更好的更有利的一些途径，但是具体我不太清楚。